我们如果希望哈、哦、它的排名呢、哦，刚刚是按照什么？按照那个就是找到的顺序，找到只要小于等于7，就把这边的资料搬过来，逻辑大概是这样子。OK， 有没有？就是一直往下找，往这个一的栏位有没有的排名往下找，只要找到呢小于等于7的这个资料，就帮我把资料搬到这边来，有没有？但是如果今天呢，我希望做的事情并不是这样哦。我是希望哈、哦，如果他是第七名的话，那请你帮我把它搬到第七名的位置，也就是搬到哪里？搬到这边来。那你会发现，哎，这里的话它是哪一个位置呢？刚好就是 F 的什么呢 ？F 的第八，有没有 ？F 八啦。哎，那 F 八的话呢，跟它的名次相差多少？其实就把名次加一不就好了？这个位置呢，就把它写在。它的列号基本上就跟它的名次相差一，有没有？哎，所以呢，如果我们有这样的一个归纳心得的，就是结果的话，那如果要把这一个叙述啊，把它转换成 VBA 的程式的话，那这个时候呢，其实我们就可以把 K 拿掉了，其实就不需要 K 了。为什么？因为 K 的话呢，它预设值等于2嘛，然后呢，只要每放一个资料就往下，那 K 等于 K 加一，那这个 K 的话其实是可以拿掉了。哎，那再来的话用什么东西取代？其实用它的依栏的名次把它加一就可以了。哎，所以其实哦，大概推论啦，所以我找到一个蛛丝马迹之后，但问题要怎么样改哈、哦？所以接下来的话改的方法哦，我把它切到我的程式来。OK 啊、哦。第一个，那原来的程式是 k 等于2嘛，哈，然后就是它预设是从第二列，哈，第二列这边开始放嘛，然后每放一个就往下，所以这个执行的话会这样，12 21 27，为什么？因为先找到12，再找到21，再找27，但它一定不是按照它的原来排名哦，所以如果要改的话，哈，第一个啦，把那个 k 跟 k 加一这个拿掉 ，OK， 所以一把这个 k。假设我按照顺序哦，那就把 k 等于2跟 k 等于 k 加一拿掉。好，但问题呢 ，k 里面应该放什么？其实哦，就应该是放什么？放这个什么名次里面的有没有数字，然后把它加一就可以了。哎，那名次在哪里？哎，第同一列的依栏哦，所以其实 k 的里面的资料，你只要做一件事情。把上面这个储存格里面的资料，指的就是这个拿过来就7了哈，然后把它加一就可以了，把它加一。所以呢，我们把 K 删除掉之后，第二个的话呢，把排名的，有没有这个复制一下，然后贴到 K 这个地方，意思说把这个里面7的资料放到这里来。但问题，如果你现在放就放 F7， 就放第7，不对啊，我应该因为它这边有栏位，我应该往下。所以直接把它什么加一就可以了。好，那加一之后的话呢，它本来是放在那个什么七的位啊、就是放在F7 的位置，那加一就变 F8 了。OK， 好，那这样的话理论上把它执行，应该就会得到我们要的结果了。OK， 好，我先把这个先删除好了。好，跑一下给各位看一下。那当然呢，你会想啊，如果这样直接执行呢、啊，你会发现哎、OK 了，没有问题。但是有同学说，老师这跑太快了，程式在跑，其实程式比较不好了解的地方就是说，它跑完了回圈太快了，你根本在瞬间就已经完成了。所以哦，教过一个简单的方法，如果以后你希望程式跑慢一点，然后能够看到细节的话，那我的自己的习惯这样啦，如果我希望慢慢，假设可能会写错，那我如果要慢慢去看有哪一个地方错的话，那我可以在。比如说在那个什么执行的这一行的前面这边有一个叫，灰色的地方嘛，点一下，它会出现有一个有没有？有点像这个什么，暗红色的一个点。那这个点的话哈，其实在程式里面叫做中断点。那什么叫中断点呢？就是说如果你只跑的时候，它跑到这边会停下来。那你可以先观察，所以执行一下。也就是说，当什么情况下会进到这里，然后执行一下，那你会发现当。这个列号等于13，有没有 ？i 等于13的话，就是哦，当它是等于什么呢？这个地方有没有？等于小于等于
小于等于七，哎，到这个地方刚好它会进入到这一行 ，OK 有没有？所以 I 等于13，好，你游标放在上面，它又告诉你这个 I 里面的值了，但是它不会继续往前，为什么？因为我这边有个设一个中断点，那我们可以用这个方式去观察，哎，到底这个里面放什么？有没有？这里面它告诉你说，哦，里面哦，它放12。所以等一下会把12放到这个位置，那这个位置里面是什么呢？哎，这个里面放的资料是什么？你可以再观察哦，它里面是7，所以呢，它会把，啊，这里面是放12嘛，哈，哦，然后呢，这边的话呢，就是哪个储存格啊，哦，DF 栏的这个是7嘛，然后它会先帮你把7加上1等于8，回来的话呢就是 F8， 所以储存格的 F8 在哪里 ？F8 在这里，所以意思说把12这个值呢，丢到 F8 的这个储存格里面，哦，所以那如果说你要让它执行的话，你可以再按一下上面的执行，它就会帮你跑这个叙述。OK， 可是呢，它又会停下来，为什么？因为呢，当什么条件会小于等于7啊？哦，当 I 等于是多少 ？I 等于是22，所以你可以往下再卷动，22在这里哦，因为它找到了小于等于7嘛，就是这一列。22列，那刚好等于21，不，更正一下，应该是这里面应该是21有没有 ？OK， 就是21里面的值。那21里面的值放哪里呢？那因为它这个是第二名，所以第二名加一嘛，所以是放在 F3的位置。所以把它执行的话，那你会发现 F3就放在这里。OK， 那以此类推啦。其他，假如说你觉得这个程式已经 run 差不多了，那你可以怎么再把中断点去除掉，跟这个加上去的动作是一样的，你可以再点它一下 ，OK， 好，哦，它就取消了。取消之后呢，让它全部 run， 这样就大功告成。所以可以看得出来哈，哦，这个排名呢，第一名哈，哦，哎，就是什么？第一名就是34号，所以乐透彩那时候，哦，第一名最多，其次是21 ，OK， 好，哦，那改的地方呢，基本上最，哦，最可能会有问题的应该在这里了啊。哦哎，跟各位讲，但不是只有这种写法啊，哦，你们可以再想想看有没有其他的写法啊。啊，理论上这样的写法应该是算最精简的啦啊，因为之前我也想过很多种方法，我发现这个方法应该最精简啊。那 OK， 所以第一个，那第二个的话呢，最后啊，我们再把那个什么前七名清除。那清除怎么写啊？其实清除的话哦，底下就是怎么样，再把这个前七名复制贴过来好了啊，这样比较快。然后底下的话清除的话，最简单的写法了哈，哦，你可以怎么样？可以 for i， 其实只要把储存格里面的资料清掉就好。所以最简单的方法不需要逻辑判断，哦，所以第一个把逻辑判断拿掉 ，OK。那第二个的话呢，就是 sales 的哪一列啊，哦，F 栏哪一列呢？应该不是到是，应该是到多少？到8就可以了，有没有？2到8，然后呢，你就把这个地方呢加一个 i 就可以了。那里面的话呢，就放什么资料呢？放清空的资料就两个双引号，哎，这样也可以来嘛。F2到F8里面帮我把资料清空，哎，这样就清空了。OK， 好，哦，所以前七名，好，哦，然后呢，清空，这样子就大功告，啊，最后的话呢？一样哈，哦，我们上个礼拜一样把这个，最后的这个按钮啊，也分别把它完成，好，那等于是做出一个我们要的结果来 ，OK 哈，哦，好，那请各位把上个礼拜这部分哈，哦，也许就是再延伸多一个，按照那个顺序哈，哦，帮我把前七名排列啊的部分，那待会的话呢，我们就是再来看有关那个大乐透历史资料啊，哦，这个要怎么抓了哈。哦，那不过抓取的时候的话，你可以发现啊，因为这个资料在网页上啊，那所以呢，你们会需要有一些基础啊，什么基础？网页的基础，因为其实它上面啊，你按滑鼠右键，检视原始码嘛，网页的原始码，其实它背后呢，就是充满的这些东西，这个叫 HTML 的语言的标签。另外的话，有一些 class 啊，有些 style 啊，这个叫 CSS 啊。所以基本上哦，这个背后呢，原始码哦，基本上都跟网页有关。所以以后如果你要学网络爬虫的话，第一个哈，可能还是要点基础的。然后我又把可能需要的基础，这个可能也许有时间自己再稍微把它阅读一下吧哈。什么叫 HTML？ 这应该以前如果你有写过网页同学，应该比较会有清楚。
好，然后呢，这里面当然有一些标签，有没有？这边相关的元素，大概知道一下。因为如果你没这个概念哦，将来要爬取网络资料会是一些问题。好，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。